欢迎来到天知地知新观察。今天是1月21号，周日，又到了我们当代人物重点扫描时间。今天我们要谈两个大家最关心的人物，一个是拜登，一个是川普。那么也就是两个人在2024年美国大选对决的这个过程中，最后会发生什么情况啊？当然，这个事情还在不断的变化，英文来讲就叫 moving target。那么所以说，我们只能根据截止到今天，就是1月21号2024年发生的情况，以及对未来的一个判断和预测。那么目前的情况是，美国的共和党呢还在进行党内的初选。那么拜登方面，民主党方面，虽然拜登他是专门选了这个1月6号啊，就是前2个星期专门选了1月6号来开始他的竞选活动，主要是用1月6号来给川普打脸啊，等于是向美国人民宣布，看1月6号，大家记住这个2年前这个惨痛的日子。那么拜登是用这个作为一个招牌啊，向对川普进行反攻。那么但是总的来说呢，拜登方面目前总的这个策略是隐而不发。为什么隐而不发呢？因为拜登现在还在等2个事情要发生。首先要让共和党内部先他自己缠斗一番啊，要决定出最后的候选人。尽管川普现在在共和党内部是遥遥领先，但是仍然呢有一定的这个来自各方面的挑战和意义，让他先消耗上啊，最后等他选出来再说。而且这其中一个最大的猫腻可能许多人不太了解。那么从拜登和民主党的角度来讲，他们是希望川普被共和党提名，还是其他人被提名呢？这个最猫腻的就是，其实拜登和民主党是最希望川普被共和党提名，因为川普的有利的东西很多，他的不利的东西也很多，对吧？这是一个充满争议的人，是一个这个反差很大的一个人。这样呢，他的弱点也比较多。那么尤其是他还背着这个1月6号煽动暴乱的等等一系列的这些还有干扰这个破坏美国2020年大选选举的一系列罪名，还有一些审判一些程序正在走。所以说川普而且年龄跟拜登差不多，如果换几个年轻的德桑蒂斯这个 Nikki Haley 等等那可能就对拜登反而有些不利因为那些人都比较年轻，让大家一看就觉得这个年轻人比较好，拜登年纪太大，对不对？但是跟川普呢，拜登至少觉得在年龄上的差别不是太大，然后还有一定的优势，然后再加上川普是一个极富争议的人物，这样呢，只要从选举的技术角度来讲，只要让川普他只有他的基本盘，而拜登只要把其他的自己的基本盘以及中间选民都争取过来，那就能够赢得这场大选，对吧？这是拜登的一个策略，这是他等的第一件事，就是让川普和共和党在内部先折腾完了以后，选出他们的候选人，最好是川普，也应该是川普，对吧？因为川普现在在各个州都遥遥领先，在下周2就要在 New Hampshire 进行投票，目前民调也是川普遥遥领先。如果不出意外的话，共和党将选出川普作为候选人，其实是正中民主党和拜登的下怀所以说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讲的刚才这些川普的这些官司现在至少4到5个官司都会在2、3月份有个结局。那么民主党目前的策略应该是希望这几个官司以及还有2个，一个缅因州，一个科罗拉多州的这个禁止川普参加选举的这个决定，州以及州这个级别的这些决定最后最高法院要做出一个判决。这些事情民主党的希望应该是有一个能够最后发生，不管是比如说禁止川普在科罗拉多州或者是缅因州参选，只要有一个州禁止他参选，那就是对民主党来说是重大的胜利，对吧？那么还有一个就是，只要他几个官司让川普最后吃到一个，他被判了罪，甚至送到监狱里去，那是最理想的一个结局。这个地方要提出一个大家注意的要点就是美国的法律，美国的宪法没有具体关于一个罪犯是不是能选总统的规定。那么美国的宪法呢，一般从比较保守的这种解释宪法的角度来讲只要是宪法没说的，那就是可以。所以说现在如果是最保守的解释，就是既然美国宪法没有说一个罪犯不能去选总统，那么如果是川普被判了罪，他仍然可以选总统，对吧？所以说这个是比较违反常识的一个事情，但是宪法现在就是这么一种情况，所以要根据这个要是来回的争辩，那是说不清楚的事儿。但是好在于 common sense， 就是常识会告诉大家，告诉所有的选民，这个人如果都犯罪了，有犯罪的罪名了，都入狱了，对不对？他怎么还能选美国的总统呢？这是一个常识的推断，对不对？而且现在美国的很多选民，尤其是中间选民都在等这个
看看这个川普啊，他这几个官司到底有没有一个能把他定了罪的，对吧？你不能光起诉，光说他有这个嫌疑，最后没给他定罪呢，那有些人可能觉得，那对不对？那可能也没什么了不起，那还可以选川普。但是如果一旦把他定了罪啊，因为美国人民的法律意识还是比较强的，如果这人是个罪犯不管这个宪法怎么说，那可能很多人就觉得那不能选一个罪犯，对不对？这个就对民主党就非常有利了。所以说现在就是两个事情，一个是共和党内部的初选让他结束，选出这个自己的候选人，希望是川普；第二就是希望川普这几个官司啊，这几个最高法院的判决最后至少有一个出现对川普不利的情况，这样就对非常有利，非常有利。那么现在拜登啊，他最明显的软肋就是在非法移民问题的这个应对上解决的不是很好啊，这个遭到了美国国内很大的这个反对的声浪。那么拜登呢，应该是在最迟就是下周就要出新的政策，要加强对边境的管控，因为这个漏洞如果他不补啊，那么对他的竞选啊，对他的大选非常不利。所以说民主党这方面有些天真浪漫啊，美国的民主党就是左派啊，极左派就不说了，左派都有些天真浪漫，说是美国应该成为这个受难者啊，还有这个寻求庇护者的天堂，不管是非法还是合法啊等等。如果这么一来，那么合法移民就形同虚设了，对吧？这样会遭到美国绝大部分选民的反对。所以说拜登在这方面脑子一定要清楚，对吧？而且他不解决南部边境非法移民进入美国的这个危机啊，在援助乌克兰甚至援助以色列等等各个方面这些援助都没法解决啊，所以说乌克兰现在也遇到了很大的困难，因为美国的援助现在进不来，所以说拜登现在面临着一个重大的抉择。那么下周呢，如果不出意外的话，拜登会加强南部边境的这个管制啊，同时呢，国会也就会通过乌克兰对乌克兰这个援助的拨款。而川普方面呢，现在呢，在乌克兰问题上已经放言说，就是准备停止美国的援助。为什么呢？说是借此要逼迫乌克兰泽连斯基与普京和俄罗斯谈判停战川普方面这个尤其是这个作为商人的这种思维是有些丧心病狂了他把这个国际政治，尤其是现代文明以这个落后的专制的压迫的这些统治集团的邪恶轴心这些东西他竟然混为一谈了，他当做一个生意来处理了，对吧？就是互相的利益交换。那么可惜在这个方面绝对不是一个简单的利益交换，而是正义与邪恶，对吧？这个民主自由与专制压迫的一个重大的你死我活的一个博弈，对吧？所以说，如果是他把这个当成一个简单的商业上的利益交换，他是大错特错了。而且，普京一旦在乌克兰得手，也毕竟激励习近平在台海的冒险川普的这个脑子，商人脑子，在这政治上还真是不转。所以说，在最后我们也对这个在美国拥有美国选举投票权的华裔人群有一个忠告，就是什么？千万要记住一点，民主制度必须是制度要比人强。偶尔出一个人，这个人可能有一些这个主张和观点听上去还不错，但是这个人如果要干扰和破坏整个民主制度的运作，那就是一个重大的灾难，对吧？那就比他的一点有些有利的政策措施要有害的多。那么川普这个人呢，现在证明了他是个民粹，而并非民主主义者。那么一旦他对美国的民主制度造成破坏，那么美国的在这个世界上最强大的力量就会打折扣。那个时候美国面对俄罗斯、中国、伊朗、朝鲜这些邪恶轴心可能就会变得更加的心有余而力不足，因为你突然变得跟这些邪恶轴心半斤八两了，对吧？你的道德优势、道德高地已经失去了。那个时候，美国人民美国的选民那个后悔药可就不好吃了。所以说，忠告在美国拥有选举权、投票权的华裔人群，一定要做到心明眼亮美国最有力的武器是它的民主体制、民主运作、民主制度、民主社会。这个东西如果一旦失去了，那就跟那邪恶轴心半斤八两差不多了。那个时候，美国的优势就会大大的减弱。那个时候，普京、习近平这样的反而在世界上指手画脚、猖獗肆虐，那样的世界绝对不是我们所希望看到的21世纪的新世界。希望大家在这方面心明眼亮，提高警惕，能够做出自己明智的、正确的抉择。好，今天就暂且讨论到此，我们下周再会。欢迎大家参与、点赞、订阅，我们下周再会，谢谢。